苹果手机面容解锁功能无法正常使用。进入面容设置界面，里面字体全部为灰色。先打下手机尾部2颗螺丝，再用飞鹰刀片将屏幕撬起，最后用拆机片将屏幕分离。新手操作时小心一点，如果不好分离，可以在屏幕边缘适当加入一些酒精，这样可以软化屏幕防水胶，方便分离屏幕。打下面容排线上面 BTB 盖板的螺丝，再将 BTB 盖板取下，切记要将电池先断电。苹果有部分机型面容组件排线被电池压住，所以有的要连电池一起拆掉。最后将面容组件取下。在修复面容之前，手机要重新装回电池，并将手机开机。这是面容修复全套工具，包括一个主机和一个19伏电源适配器。在电脑上面先打开上位机控制软件，将一条 Type-C 接口数据线插入电脑，另外一头插入面容修复仪主机。等主机开机后，必须要在电脑上看到联机。面容修复仪是由电脑直接控制的。将19伏电源适配器连接好，并插入220伏交流式电，将适配器19伏输出端插入面容修复仪小板插座上，再将一条苹果手机数据线插入电脑，连接刚才要修复面容的这台手机。接着将原机的面容点阵排线扣到面容修复仪上，要注意扣的是点阵排线，排线方向如视频所示方向，面容修复仪上面都有标注，操作时看清楚，避免扣错。再按读取按键即可看到点阵损坏情况。接下来在电脑控制软件上面点击云备份，备份成功后再点击激活，软件上面会提示高压擦除中，所以我们只需耐心等待片刻即可。激活成功后，其他项目全绿，只有一项 IC 熔断还是红色的。此时我们需要换上新的点阵修复排线，扣好排线后，修复仪上必须显示此排线适用的机型及版本信息。在上述操作环节中，面容修复仪以及原来的手机都要始终保持连接电脑的状态。紧接着，我们在电脑上面点击云烧录，将之前备份好的资料写到新排线上面。写入新排线后，检测结果会显示发光异常，这是正常现象，因为新排线上并没有点阵。接着将写完资料的新点阵排线取下，将新排线按此方向扣到旧点阵排线上面，最后将旧排线适当弯折一下，让其和主板接口做扣位一致即可。这是扣好排线之后的效果。为了保险起见，将扣好新排线的旧排线重新扣上面容修复仪，再次点击测试仪读取按键，上面显示全绿即为正常。将面容组件装回手机，扣好全部排线，装好电池即可开机测试。